好，我相信对这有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志趣相同是很容易画出很投机，就像我们今天的新人一样啊哈。那我们来介绍这首歌送给他们，这首歌叫做《喜欢你》。听说当初呢啊，我们新郎在追新娘的时候，就是用这一首歌啊，所以我们的这个一如呢，才答应了做他女朋友的。是，但是你不要问他，他不会告诉你，他绝对不会承认这件事情。各位说这么多，没有掌声，唱歌没有感情啊！李璇。喜欢你，给我你的
给大家。